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这么快呢，又到了半年一度的彩妆品使用进度时间。今天呢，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在2018年的上半年用完的彩妆、见底的彩妆，还有一个清理掉的彩妆。那大家知道我今年有做那 Finish 18 in 2018的 Project Pan 吗？所以的话呢，基本上用完的产品呢都是在这个 project 当中的。如果是在上一集的这个4个月 update 当中出现过的空瓶呢，我在这边就不再多说了，我会放一个 link 在这边给大家参考，包括有这个雪花秀的 perfecting cushion intense，它的色号是21号 medium pink， 然后有这个 Urban Decay 的眼线笔，色号是 apache， 然后有这个 Max Factor 的唇膏，色号是755 firefly， 还有这个 Maybelline 的 Lash Sensational 的睫毛膏，那还有一支是这个 Mac Prime Prime 的小样。那在上一期 update 之后的2个月里面呢，我又用完了另外几件产品，一件呢是这个 Media 的棕色眼线笔，色号就是 BR。 其实这支呢不能算是我完全用完的，因为呢大概用的还有那么一丁点的时候，2毫米左右吧。我有一天早上在用的时候呢，就突然断掉了。那这支呢，就这样结束了它的使命。那这支眼线笔呢，也不算是特别好用，特别是用到后来的时候呢，笔芯有一点点硬，然后就有点拉扯皮肤。我觉得它的抗晕染呢是有一点的，但是呢，也不是说非常强劲。即使它的价格再便宜呢，我应该也不会去回购了，因为有更好的眼线笔用嘛。再然后呢，就是这件 Burberry 的睫毛膏，叫做 Cat Lashes， 色号是 Jet Black 001。那这支呢，我也说过是很多次了，就不管是刷头还是它的这个抗晕染啊、卷翘各方面表现，我觉得都不是特别的适合我，所以我是肯定不会回购的。第三件呢是高斯加 Infinity 这支粉底液，那这支因为是软管呢，所以我就把它剪开，然后把里面呢就全部用光光了。这款粉底呢，我觉得算是中规中矩吧，没有让我特别惊艳的地方，但是呢也没有说让我觉得特别不好用的地方。我觉得它滋润度啊、持久度啊都算是中度偏上吧。但是呢需要注意的是，我这色号是 P100， 然后它就会有一点点偏粉调。如果是就是皮肤底色偏黄的姑娘，最好就要绕道了。另外呢，就是它这个包装呢，我不是太喜欢。那像这按压泵呢，我大概在4-5个月以前呢就已经按不出来了。但是呢，如果把这里拧开，其实它里面还有很多很多挂壁和剩余的部分，以至于呢，我就不得不每天都把它拧开，或者是说，就是把它剪开来这样使用。我觉得对于这个卫生方面呢，就不是非常的有保证，而且用起来呢也不是特别的方便嘛，所以我应该都不会回购的了。那下面呢说一个清理掉的产品，就是这个 Inglo 的这款 AMC Eyeliner Gel， 色号77号。那它里面呢就是这样子的。这款眼线膏呢，我在上一条就是今年上半年的Beauty Hit and Miss 里面也提到过，反正不是特别适合我啦，就是不太好用，而且也已经干的差不多了，所以我这次呢就把它清理掉。下面来说几件就是见底的彩妆。那首先呢，从几个去年年底已经见底，那今年呢，这个铁皮有继续扩大的产品。第一件呢就是这个 Makeup Forever 的 5 Camouflage Cream Palette， 色号是05号。那进展是不是非常迅速呢？那在今年呢，我是用完了最深的这个修容色，浅一点的这个肤色遮瑕呢也已经见了大底。那这块橘色的 corrector 也是，其实进度还是相当明显的。那这块绿色的呢，比较顽固，我到现在还没有能够见底。然后呢是 Sleek 的这块高光修容盘，这块呢我每天都是拿它来画鼻影还有修容，然后我今天也用的是这块，
主要呢就是集中在这个地方取粉，所以它进步还是相当明显的。大家应该能看得出来，这块真的是相当的厚实的，所以我暂时还没有把它列入任何一个这个 project pen 里面，打算呢就这样日常用用就算了，不然的话呢我估计注定是要失败的。好，继续是这支 Urban Decay 的眼线笔，色号是 Tonato， 其实就是一个深紫色啦。这一两个月好像都没怎么用，所以的话呢进展真的不是很明显，不过这个用起来也是非常快的。再来呢是这个 Bobbi Brown 的唇彩，色号是 Rosy。 我上次 update 的时候呢是在 O 这个上面一点点的位置吧，这一次呢就是到了这个 B 上面一点点，我觉得进度来说还算是有一点吧，不过呢也不能算是非常的巨大。那因为这款是带出门用的，而我最近一段时间呢出差就会变多，所以我估计想要说今年用完这款呢应该不是什么大问题。再来是这款迪奥的液体唇膏，这支其实我用的还挺多的，但是呢它这挂壁就比较严重，所以可能进度也不是特别的明显。我今天呢也是用的这款，那下一次呢我 update 的时候呢我争取把这个挂壁再清理一下，这样就能看得更清楚一点。那最后呢是两个今年才出现的新铁皮，一个呢是这个 Givenchy 的Le Prisme Visage， 这款呢也是我今年的18件空瓶计划当中的一件。上次 update 的时候呢只是出现了一个小小的铁皮吧，这一次的话呢基本上是底下这个 powder 这块都用完了，还剩那么一点点。那么上面这一大半呢我感觉拿来做 powder 呢还是颜色有一点偏红，所以我现在呢都是日常就用它做腮红。我今天脸上也是用了这款作为腮红，但是它颜色就是非常的淡嘛，不是特别的明显，日常用的话呢就比较 OK 一点。最后一块呢是迪奥的这一款超级老的粉饼，看一下这个进展。这块粉饼呢虽然时间长了，但是呢它还是有一定的遮瑕力，所以的话呢我日常出门的话呢都是直接就用它作为比较开手的底妆就够了。我在成都的那一条 vlog 片里面的 get ready with me 呢也是用的这款粉饼，那我希望今年年底之前呢可以把它用完。那今天这个相对简单一点的 update 呢就到这里，希望大家喜欢，不要忘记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次再见，拜拜。